台南社區大學大港分校佇海尾中宮廟前舉辦大廟形學教學博覽會，組織30幾個班級，600多位親師生以演講加上舞蹈來寫神、寫春聯、送平安，展現這一冬來教學成果。今天佇咱廟口的這個廟口教學博覽會，會當講是一個開鑼啦吼。落來了，咱今年規年通知，希望大家用學習的方式，定心來反省，定心來向前行，為咱要營造一個大港，就是做藝術村來共同打拼。然後，這個藝術村，這個文化沃土、生態淨體、健康的新城市，讓咱100年以後的子孫啊，萬年徛起。活動當中嘛表揚100多位大港分校班長甲模範生，以及頒發彩繪大廟形學平安燈獎，和在地7間各中小學30來位學生。今天在這個朝皇宮辦理了這樣子盛大的一個博覽會，有許多民眾帶着孩子一起來參加，那孩子也畫了很多彩繪的一個燈籠。那在新的一年即將開始這個就好像是傳統的點燈，但是是讓孩子自己點亮他心中光明的那一盞燈，我覺得意義特別非凡。代表中心學習的大廟形學推動一村一廟一家團，或者已經有20幾團。在賣里第20檔，大家繼續用公民學習的精神投入文化創作，讓大港成為藝術城，成為文化地理、流育地理的示範。台南新聞管子採訪報道。